能停水不？停不了，带水换。这怎么换？500块钱行不行？现在正跑着水呢。前2天，一个铁让我测试一下这个电动工具，说特别好使。今天换阀门正好用它，让我看看这个罗特800瓦工业级动力的角磨机到底行不行。咱们过去给它换吧，500大洋换个阀门，阀门它自备。这都晚上几点了？快10点了，加班，要换这阀门。我靠，这怎么换？能停水不？停不了，带水换。你来，我给你用。别，我整不住这个。弄它。你让我查漏行，你让我修这个不行。真的，交给你了。呀，操！这会还没用吗？来起来，水关了吗，哥？关了。确定啊？关了。完了，铁子，大管钳子没有带，这可咋弄？我试了试小管钳子，开到最大也能凑合用。套头，我准备了这么多，我先下去看看。这个没问题 ，OK。我先试试水有多大。换阀门之前一定要试试，别被它的外表所蒙骗了，修不好就能把你淹到井里。拿个抽水泵好了，谁知道里边有多少水？我可无敌了！哦，这么玩的，就像陀螺仪似的呗。对，那这个也炸不了片子。对，炸不了片。那我这块这个咋弄的？炸片炸的？就这个杆子。哎呀，我，哎呦，这炸片炸的，看见骨头没？那你必须得买一个这角磨机。我是用角磨机，然后放了一个那个带齿的那个片啊，木工切片。对，弹到这儿，然后弹到这儿。但是你要是用这个角磨机的话就不会了，就最起码蹦了的话，然后它就停了。对，它停了，那个没停。那个它停不了，那个直接就崩了。看见骨头没？看见了。我这个骨头碎了，这个骨头裂了，但是没断。筋也没断，筋也干了一半没断。筋是啥色的？黄色的，白色？白色。你非得问人家的痛处。没事，我有照片，你要看我给你看看。现在就实测铁送我这个罗特的角磨机，9500转的转速和800瓦的动力到底怎么样？这动力牛啊！切这个铁管轻轻松松，跟切豆腐一样。罗特他们也是专做工业级智能电动工具的。关键问题啊，它不带伤人的，因为它有软启动、过载保护、重启保护、防反冲技术，它有4重保护。这个角磨机我下午试了一下，这个软启动也是由慢到快，达到最高转速，不会一下子转得特别快。像这种能避免突然启动的时候，你的手没有拿稳导致的脱手。而且它这个防反冲功能啊，如果说锯片卡住了，也能防止机器回弹。这个机器肯定不会像大哥那个一样蹦身上了。哎呦，好轻松！哎呦，相机差点给我撞碎。今天我干活，我是从别的地方来的，我事先没有准备这个大管钳，这还好是个粉丝大哥，要不然啊，我这哪像是干活的，拿了一把小破管钳，在这拆50的大阀门。反正我是第一次见，之前我闻所未闻，还好它是只能卡住一点点。呦，闪着了，上，太沉了，我的个妈呀！我靠，能卖多少钱？这就30斤，这得有。来，我给你扶着。好。哎呀，这活干的，这下手打的，一看就有眼力劲儿，涨工资。一会儿晚上吃板面的时候给你加蛋。好嘞，加俩。李总大气，这活用3圈行。先给我打点广告费啊，要不然这段我肯定得截取。别蘸点水就行，还得泡，这不浪费吗？4、5、6、7。不对，8，听我的吧。你那是8圈儿。你要花钱你都没嫌心疼，是不是？我不想晚上再加个鸡腿吗？你看，我说刚才留一丝，我怕砸着你手，主要是，要不是怕砸着你手，我跟你说，刚才我都装上了。500块钱的活，就拿一个这管钳，闹着玩一样。怎么那管钳不得跟我腿一样长呢？腰一样粗。使劲捋一下。你加个套管不？加套管，那卡都卡不住管钳。这阀门太沉了，我拖都拖不住，拧上去感觉老费劲了。那李师傅这腰确实可以啊。哎呦，不听夸你说。没给我紧2扣啊？没有，紧不动，我腰不行。
这个刚刚好。我跟你说，就得拆活件，不拆活件，你皮垫还进不去。找无解这活，这活除了拆活件无解，李师傅。你再说一遍，这活除了拆活件无解，就没有别的办法。这他就塞不进去皮垫，他就。那不能把法兰板打磨。嗯，那你要这么说，我不跟你讲。先装垫的，那样的话就显得就不专业了。给我推荐2把管钳，我觉得我这管钳太小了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呀，铁铁。